夫人，你马甲又掉了。第242集，穆莹发现到的不仅仅是这一点，今天临走的时候，林老爷子也亲自送了他们。这事要放在以往啊，是根本不可能发生的事儿。穆莹不是傻子，自然知道林家之前是怎么看待自己一家的。今天林家人的表现，穆莹知道，林老爷子是走迂回路线。他不是送其他人，只是单纯要送木南。毕竟今天风楼城徐校长都跟木南说了话，还有那位江叔叔，魏大师跟徐校长。穆莹跟秦冉认识了这么多年，从来不知道秦冉竟然认识这么多的大人物。若早知道，穆莹全身都在发抖，有些意识到他那个表姐似乎不一样了，跟他印象里的完全不一样。可想想之前门票的事儿，他心又发沉。木南没有回答他这个问题，目不斜视的，眸底都是冰碴子，声音轻又冷。让开。这声音，木莹心下一颤，不由自主要往后退了一步。木南侧身离开，回到了自己的房间。木莹站在原地抿了抿唇，脸色黑着，也回到了自己的房间。他没有看书写作业，也没有睡觉，而是低头盯着手机看了半晌，翻出秦宇的微信给他发了一条消息。 M 州，秦宇穿着礼服，手上拿着酒杯，跟在大人后面。今天一晚上见了不少小提琴界的大厨。不远处，一群人围绕着一个络腮胡子、金发碧眼的中年男人，那男人轮廓分明，身上的气息明显跟满场交流会的小提琴师们不同，有种喋血的压迫感。老师，那是谁啊？秦宇看到刚刚戴然带他拜过的国际小提琴协会的那位大师也在其中，心下有些骇然，不由对那金发碧眼的中年男人十分好奇。那是马斯管家。戴然压低声音，那眸底深处也是掩盖不住的向往。 M 州一个皇家贵族，每年都会在国际学院邀请一个宫廷演奏家，能被马斯管家承认，也是一种实力跟名誉的象征。魏大师很早之前就被邀请过，可惜他拒绝了。隔壁那条街就是 M 州的演艺厅，这演艺厅就是马斯家族流传下的最古老的演艺厅。指向对面的方向，你这一生啊，要是能在这里开一场个人演奏会，就是成功了。就算是戴然自己也没有开过。明年夏季，你要是能考核成功，成为京城协会第一名学员。说到这儿，戴然摇头，没有再多说了，只看了秦宇一眼，让他好好努力。秦宇听着戴然的话，不由低头喝了一口酒，压下心中翻涌的心绪。不往外走，不走出云城那个狭窄的天地，哪里能知道这世界有多大呀？京城波诡云谲，卧虎藏龙，沈家不过是京城内江海里的一个虾米。 M 州这边更是他怎么也接触不到的层次。这次跟戴然来 M 州，他心中感叹更深，期间根本就想不起来他外婆逝世的消息。他不由想起魏大师，越是这种时候，秦宇就越觉得戴然跟魏大师之间的差别真的不能弥补呀。他看着中央被人簇拥着的中年外国男人，深吸了一口气，然后放下酒杯去卫生间，把手包放在一边，然后掬了一把冷水洗脸。洗完脸，放在手包里的手机响了一声，秦宇便打开手包，拿出手机看了一眼，是穆莹发过来的微信，上面只有一句话：二表姐，今天外婆的葬礼，我看到魏大师了。魏大师，看到这三个字的第一秒，秦宇并没有在意。越在京城待得久，就越明白魏大师在京城圈子里的地位，
不仅仅是他个人的地位，还有与他有千丝万缕关系的人脉，不是亲自接触是感觉不到其中变化的。能在陈淑兰的葬礼上看到，秦宇轻轻扯了下唇，并不太在意，刚想把手机按灭装进包里拿出口红，沐莹那边又发了一张照片，是一张偷拍的照片，应该是在陈淑兰的葬礼上。照片上只有一个老人的侧脸，头发有些许花白，老态龙钟。秦宇只见过魏大师真人一次，可对方的各种杂志跟新闻他见了不下千千万万遍。他可以确认，沐莹给他发的这张照片确实是魏大师本人。秦宇看着手机上的这张照片，手不由地收紧，眸光里明明灭灭。他来 M 州主要就是想跟戴然身后多认识一些人，多见识见识世面，所以当初二选一的时候，他毫不犹豫抛下了陈淑兰的葬礼，选择跟戴然来这边，却没想到他千方百计都没有再次在京城见过的魏大师会出现在他外婆的葬礼上。秦宇今天一晚上因为戴然的介绍燃起来的热血，因为沐莹发的这句话而冷却了。他是一个明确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并会不择手段想要得到的人，从来不为自己的选择后悔，可现在他迫切想要知道魏大师那究竟是怎么回事。秦宇一个岳阳电话直接打到了沐莹那里。与此同时，京城 OST 战队的总部，杨飞拿了围巾给自己围上，又关了围脖，跟教练一起去顶楼。顶楼的人不多，却非常干净。杨飞显然不是第一次，然而他身后的教练却是真正的第一次见到自己的顶头上司，一路上战战兢兢，不时地理理自己的衣服。精明干练的美女秘书朝他们笑笑，然后打开办公室的门。总裁在里面等着二位。里面背对着他们站了一个男人，穿着银灰色的西服，身材笔挺，侧过身来的时候，一张温润如玉的脸带着淡淡的笑意，像是从古卷画中走出来的古代世家弟子，鲜衣怒马，仿如世间雅致全都汇聚在了他一个人身上，天人之色。 OST 的教练看了一眼，然后低了头，不敢与之对视。杨飞有些轻车熟路地坐到了空椅子上，一张脸依旧高冷，声音挺板正的。堂哥。男人嗯了一声，然后伸手礼貌十足地请教练坐到椅子上，声音轻灵又有种不可亵渎感。他上场了。男人拿着白瓷的茶壶倒了三杯茶，杨飞往后靠了一下，一张好看的脸没什么表情。你都看到直播了。男人把七分满的茶递给了两个人，也没喝，只是看向窗外，好半晌之后点点头，什么也没说就出门了。教练从他离开之后长长地松了口气。横穿一中九班正式下课，林思然百无聊赖地坐在板凳上翻着自己的微博。最近他微博的粉丝已经从5万多增加到了27万，而且还在增长中。至于秦冉的微博号已经疯狂地涨到了370万。林思然估摸着过不了几天就能涨到400万了。上次在魔都 OST 的那场比赛，秦冉吸引了一大堆的粉，还有从杨飞那里爬过来的粉，已经催到了林思然这里，求林思然让秦冉发微博。网上也不是没有人人肉过 QR 跟林思然这个号究竟是谁，但这两个号贼奇葩，就算有人找出黑客，对这两个号也非常没辙。当然九班见识过秦冉大号的人对此表示缄默，别人说起他们也就深藏功于名的一笑，然后暗搓搓地登录微博关注秦冉的微博号。
听众朋友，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